你还记得我们在游戏里养的宠物吗？当主人不再归来，它在房间里从白天待到黑夜，原本整洁的家也慢慢布上蜘蛛网，长了青苔，窗户慢慢破碎，木房也渐渐腐烂，它越来越虚弱，直到最后上了天堂。在那里它看到一个熟悉的背影，似乎在等待着什么，回过身来，彼此熟悉的面容带着眼泪，他们在天堂相拥，一如初认的模样。故事的结局似乎很幸福，但这个场景却是只有在天堂才会存在的美好。初入 MC 的我们玩着玩着寂寞了，去服务器找点朋友吧，对自己说，找啊找啊，找到朋友了，一起玩吧，对朋友说，玩啊玩啊，暑假要结束了，我要上学了，假期见吧，对兄弟说，所以你们都在哪里？当初一起玩的服务器，山变成了坑，树林变成了草原，人换了一茬又一茬。你还记得当初刚开服时一起在那个死亡掉落服里的艰难生存吗？你还记得当初一起钓鱼钓了一晚上的时光吗？你还记得当初为了抢龙蛋一起攻略的墓地吗？